私心的计划。OK OK， 因为呢，这支片上片时间呢是 Newies 出道八周年。啊，是哦。对，我其实不知道。3月15号。OK， 所以来个自肥。你要为了要帮他们庆祝，所以我想了一个计划。对，就是一个呢考验我到底是不是铁粉，考验所有铁粉的计划 ，K-pop 猜谜。可是呢，只会有 Newies 的歌。玩的方式呢，就是请 Claire 从一首歌里面找了两张截图。不一定是 MV， 有可能是就是舞蹈舞台表演，他要模仿那个截图里面他们的动作。嗯，我要看娘娘的动作呢，来猜出这是哪一首歌。好难哦，你有信心吗？我不知道，可能长相差有点多，可能猜不出来。那个剪辑师帮我脸 P 他偶像的那个。他选了两个动作，然后第三个如果再猜不出来呢，就会是直接跳舞的。OK， 好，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些 MV， 一次都没有。现在可以看看。他们到底有多好看？从来没看过他们。然后呢，这是有分数的。既然就是我自己强力要求要做，就是要有一个惩罚。我们今天总共出了八题。如果我在第一个截图就猜出是哪一首歌的话，那我得到3分。嗯。第二个才猜出来就是2分。嗯。最后一个才猜出来就是1分。对。然后我总共要超过16，超过16分，我不知道他到底出什么题目，有点害怕。要改吗？还是15？哦 ，OK。好，那今天一定要满15分，不然你要什么惩罚你自己说。啊，跳一首啦。他如果没有15分的话呢，他就要选一首从头到尾跳完，跟着跳。对，直接开始。好，来吧，第一题哦。好期待哦，感觉很好玩耶。我无感。第一个哦，我先对镜头。有的人动作不一样，每个动作这样不是，那这第一个人动作，请做5个人动作，我在脑袋把它组合起来。你现在看的是 dancer 还是？我不知道，谁知道是 dancer 还是你的团员？你团员有几个人？5个。对，这5个人。好，还有一个。今天这集在整我。知道了吗？再继续一下。哎，他们真的很喜欢这样哎吼！
动作一样。他们怎么站的？怎么站的？就是五个人啊。这个 V 字形嘛，这样吗？下一个阶段。我不知道他在这边遮住，我不知道这边手在干嘛。脚这样吗？第三阶段，过来过去，等一下，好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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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右转，什么？蹲下来了吗？对。好难转，哎呦，我好累哦。又摸，又摸。很丑哎、欸，这样吗？对啊，可以吗？有头绪吗？要进入第二阶段了。每个人都这样，嗯，这样站成 V 嘛，女王的骑士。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英文。这首歌的英文也不是女王骑士。Overcome， 好强啊！完蛋了，缩小的范围了。四个人都这样，得加入。Okay.
要把不知道哎，没有完全正确。OK， get over， 跳舞吧你，是吧？对不对？告诉我们，绝对不要去把我们的